那我们刚刚是坐火车，对。那坐火车呢？现在我们要选其他的方向。哦。什么东西选轻？买菜。买菜。嗯。当季的。当季的，而且要现摘的。现摘的。对。自然的、天然的，没有下毒的。常常有那个老婆婆在路边说：“这是我家己种的哦。”那种。啊，家己种。哎呀，你看的雄起。好，那我们来买那个家己种的哈。引起这个一般来讲，如果买股票跟买菜一样，那这个时候要怎么选？现在是进入夏天了。对。那进入夏天，大家最常做的事情，可能就是很热嘛，天气热，在家里面，在办公室开冷气。是。好，出去外面买饮料。对。所以我们看到去年2012年，整个台湾非酒精饮料的市场是非常非常蓬勃发展，成长了将近5%左右。那我们来看，在暑假概念股、饮料类股，刚刚讲到饮料大家一定要喝，对，这是一定。但饮料的部分呢，当然品牌厂很多，但大家去看台湾的这些做饮料的，其实股价都不高，对，其实都不高，但是它在暑假时间，大家会稍微飙一点点。但最近有一个标的很多的叫包材，是对包材的部分我们要连接，因为台湾市场不大，对，但如果他吃到的是中国大陆的市场了，那就很大。对，比如说 F 福珍，对，然后比如说大华金，比如说红泉，对，他们做瓶盖的，做瓶子的，这些其实现在股价都下下叫，但是大家要注意说，这个应该是在比较淡的时候你去进场，因为那时候股价比较低，对，现在已经涨高了，其实反而这个时候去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第一个追高。对, 对，所以你要买暑假概念股，应该是冬天寒假的时候去买。是，对，那时候去做布局。那现在的话很容易追高，所以春天再布局就来不及了。春天就是你可以赚一点点，还是有机会，但是夏天就真的是很危险了。末班车就 对，就最后早起就 对。然后第二个我们看家电类股，这边有分两个来看哦，一个是在做空调机电，就比如说像东元啊、东元做冷气。那这个部分，因为其实我们看现在东元的一个股价，其实外资布局很久，外资从去年就开始偷偷在买。最近不晓得为什么一直在买东元。对，他就偷偷偷，现在买很久了，就是慢慢慢慢买，你也不知道，但是他就慢慢买上来，他股价就上来了。那其实有看到这一块，那再来就家电通路的部分，大家那个就刚需没。对对对，广告拼命在打，大家看到它的股价其实也是默默在涨，很少人在注意它。但是如果你是把它的股价叫出来看的话，现在是70几块，对对对，所以这个部分大家可以去多做留意。是，那赵婷，你有曾经因为就是季节的变换，因应季节而去怎么选股吗？其实饮料股因为它的价位都比较低一点点，我以前有买过像超商股，就是统一超商。哦，然后那其实我那个时候就也就大概冬天的时候买，然后它大概到夏天它就会爆发，大概可能130到140左右就给它卖掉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两年我发现呢，其实不一定要冬天买，因为我觉得它的获利还不错，因为它冬天也可以卖关东煮嘛，对不对？它不是说夏天就卖饮料，发热衣啊，夏天还卖凉感衣，夏天卖凉感衣服，对 ，seven 什么鬼？这什么鬼？然后呢，很多朋友呢，你也觉得真的是什么鬼？而且很多朋友根本没有想要去那边买东西，只是因为要集它的冬。其他点数，我觉得这真的是商人的心机。真的，像我们去排那个马克杯啊，小孩子说：“妈妈，我要那个杯。”我们就去排。好了，我好不容易就挤满了，然后拿去换。他说：“7月底才能拿，哎，有没有那么过分？”现在要8月底了，好过分！你能不能多产一点吗？真的很夸张。所以我后来发现说：“哎，统一超一直表现不错。”照我们这样大家刚这样讨论下来，他的操作策略还是成功的，还是成功，真的要佩服他。对，我们再看一下他关东煮最近没有卖，要卖什么？他最近卖。厉害，他最近卖烫青菜，哈，厉害了吧？是。所以 ，Chris， 你对这种相关类股有兴趣吗？我是外国人方面的，是欧洲跟美国、澳洲的人，平常夏天不买。我们有个说法，夏天不买，夏天不买。我们会有说法，就是说。Sell in May and walk away。在美国跟英国，其实他们就有这样一句话嘛 ，Sell in May and go away。对，所以我们会看到，其实最近我们看到美股道琼也是就这样下来了，就开始高点下来。其实有华尔街开始有在传这样子的一个话。那在台湾的话，其实我们讲到从六月，但是刚刚讲的这些比较是传统产业啦。那当然说，以现在大盘全球股市。在下挫，因为这个其实震荡真的很大。在这当中，如果说有一个大盘拉回的一个期间点，我们刚刚讲这些类股，其实它的获利是很稳定的。其实六月如果有拉回的话，其实你要抢短的话，你赚的不多，我只赚个小小的一个波段的话，其实还是有机会的。对，其实我布一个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要现在买的话，或者夏天你买台湾的，你买亚洲的，你不要买美国、加拿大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
夏天的时候我们都放假。为什么外国人常放假？外资要放暑假，然后外资要过圣诞节，外资要过什么感恩节，外资一直在放假。全世界的经济都靠台湾人在打拼。真的。所以中博，你本身是喜欢喝饮料的人吗？哎，对，这个也是我讲这个宪哥可以作证。我曾经有一次跟宪哥讲，你跟宪哥是同居的关系？没有没有，我们是同台，我们同台，对，而且都坐在旁边。是，我想说他每件事，然后他帮你作证，没有，他都用写的问我。对，那有一次呢，大概是四五月的时候，就是云奇刚刚口中讲已经有点末班车了，我就说宪哥，我买了大西洋，你有听过吗？大西洋哦，不是太平洋哦，不是印度洋，是大西洋哦。结果宪哥说，我知道啊，做苹果西的啊，对不对？我说你知道哦，他说他知道啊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会买大西洋？因为我很爱喝苹果西打，对，其实啊，这种季节性的东西哈，饮料我以大西洋为例，爱滋味什么的都有嘛，对不对？好啦，网络游戏，对，就买什么什么网龙啊，对啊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呢，观光你就买华航啊、金华或者应该讲六福，是，我个人的操作经验，屡试不爽，都会赚一些，对。很奇怪，当然你不要遇到那种什么大型的疾病来了，或者是说等一下西班牙、意大利又在干嘛了，只要不要遇到这种，对，不要遇到这种大利空，对，不要遇到这种状况的话，是我告诉各位，媒体啊都会推波助澜的帮他们一下，嗯，哦，然后呢，这时候这个华航你大概也可以赚5%、6%、7%，炒一波没问题，对，不过只有一个大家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就是说。当这个季节已经过去了，你还舍不得，你还陶醉在说我应该还会get秀的话，那可能就真的比较难。哎，那我可以请教一下吗？比方说像你刚刚讲的，就是这种暑假的季节到了，所以他旺季来的时候，说去年冬天我们要开始布局，然后放放放，是不是在暑假前我们要先出清，还是说我可以报到暑假结束？我觉得大概是七月中，差不多。然后对七月中的时候，你就会看到那时候发布出来的消息啊。对。比之前讲的更火，嗯，这时候越火你就越要退，就赶快下车，对，就一定要退出来，这个样子。对，中博讲到这个是经验之谈。我觉得操作股票啊，也是要用一点心眼儿的，一定要的，对，因为你面对都是每一个人都很有心眼儿。对，我们请问一下陈彦哦，这种季节性的一个股票，不管是寒假概念股、暑假概念股、春节概念股。在操作上是有技巧的，是，所以有一句这个俗话说得好，夏至棉袄冬至粥了。对，你夏天的时候买棉袄，那这个冬天的时候呢，因为在北方有些地方是结冰嘛，那你应该去买船。对，在不好的时候去买，这样就会赚钱。对，所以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往后看，哎，六月份的时候快要放暑假，是，这时候一定有一些消息会放出来。对，比如说什么，哎，出去玩啦，机位全部都订满啦，有，然后什么这个饭店要开始涨价啦，他订不到饭店呢，你要出去玩的时候突然打电话，对，以前彬彬有礼的观光饭店的人员没有空理你的时候，哦，哎，这搞不好是一个赚钱的机会。然后等到报纸上消息出来了。住房率90%以上，对，然后还调高价格，是啊，这时候看股价有涨，就赶快把它给获利了结。对，哎，有一些公司的话，常常会有这样季节效应。对，是。哦，好，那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了一个投资的新概念哦，怎么样避免在股市当中呢，可以就是万一买在最高点，杀在最低点呢？就是说，如果啊，你选对了一个有利的企业，你觉得它未来的成长呢是蓬勃发展的，但是你千万不要在这时候就一头栽进去，你可能观望一下。不要抢第一班车，我们坐上第二班车可能是比较一个安全的选择。那最后我们一起来听听宪哥有话跟你说。好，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就是火车，第二个就是当季季节的一些股票。那当然当季季节的股票，刚刚不管是中国还是陈颖都跟各位报告，一定要早一步走，你不要等到暑假结束还不走，暑假结束之前的两个礼拜你就要在高点先走一下。其实人家都常常讲说，人生就像一列疾驰的火车，机会跟缘分呢，让很多的素昧平生的乘客在旅途中相遇、相识、相知跟相交。那股票投资跟人生一样，只要搭对车厢，火车头带头冲冲冲，发财列车就会让你满载而归。没错，提供给所有投资人做一个参考。今天也谢谢所有的来宾，谢谢。